新闻大爆卦，订阅靠大家。每日功课，开启小铃铛，转发补课，每天都要支持大新闻大爆卦。这个是台湾人民赋予他们的特权啊，因为你看，从蔡英文执政到现在这6年来，民进党想尽多少特权，用各种稀奇古怪的理由去解释他们的脱序行为，是解释他们特权行为。可是问题是，台湾人民在2020年一样接受啊，还给他们更高票啊。所以这代表什么意思？台湾人民认为他们这样做是对的，这是全民公认的，至少817万人认为说他们这样做是对的。所以现在包括之前周玉蔻，包括现在林静怡，然后民进党一大堆人，包括李明颖也是一样啊，陈时中自己也是一样啊，全部都是由他们自己解释，他们高兴怎么样就怎么样。但是我们小老百姓就是要规规矩矩，不然的话动辄得咎，动辄怕被罚钱。我有一个过去的同事昨天打电话给我，他说他小孩确诊，然后他们就是密切接触者嘛，对，所以呢，他们当然全部都大家自己就分隔好，然后在那边等。结果呢，他接到电话，说叫他被匡列，然后要在那边隔离，他儿子到现在都没接到。然后他们就想说，哎，你有这种状况，你自己要通报啊，不通报罚不知道30万还几10万啊，所以他就拼命的帮他儿子打电话，然后打到那个192说什么都打不通，后来他急了，打去卫生局，卫生局也不通，卫生局不通之后，他打到基隆市政府，因为他基隆人嘛，打到基隆市政府，终于拐弯抹角，终于找到一个单位有人接了，然后那个单位接着说没关系，我知道，那你再打去那个192，还要打回去，就再打回去。他说他们没办法处理，因为他不是相关负责单位啊。是，那他就是说怎么办？那我这样到底算通报还是没通报？对啊，就打不进去算谁的啦？那万一将来被罚钱怎么办？他说没关系啦，你这边有记录啦。我会帮你，万一将来有什么事，我这边有记录。但是呢，你还是要去打，就打到通为止。所以他就一直不断打，就是这样子啊。你这样子，第一个造成永远会塞车嘛，因为永远有民众打不进去，他就只好拼命不断打。那为什么要拼命不断打？因为你要罚他的钱嘛，不就是这样子吗？那他打来问我，我就说你不用打了啦，因为第一个你也打不进去嘛。第二个，万一真的将来罚你的钱的话，我们一定帮你讲话，而且更重要的就是我不相信他会罚钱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样的情况人太多了嘛，他怎么罚啊？法不责众，大家听过没有？所以我跟大家也不用太害怕，他也没办法罚了啦。现在其实匡列什么都是胡说八道的，为什么？你根本没有这些人力去做这些事情嘛。那他们的人力都在干什么？基层医护人员真的很辛苦，因为平常台湾的医院，大家如果有去医院的话，平常医院就已经挤爆了。对，那现在更不要讲了，已经塞得满满的。那可是为什么这一些人莫名其妙都有人直接到府服务？要不然他的 PCR 就直接最速件光速解决。那不是特权，还有什么别的理由解释？没有嘛，这就是摆在眼前的特权嘛。可是就是我一开始讲的，遗憾的是，台湾民众很在乎吗？讲比较那个一点，现在只有中天在乎啦，还有谁在乎？没有人在乎啊。稍微有一个媒体吭2声，马上就消失啦。搞不好过2天，这个媒体上面就接到关切电话了，不就这样子而已吗？那一般的民众没有人在谈这些事情啊，大家觉得民进党享受特权是应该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有台湾价值，因为我们有台湾价值。那既然你们选出了民进党，那你们让他享受特权，那你们又同意他这样做，那就是台湾人活该啊！你被当韭菜割刚好而已啦。他们两个应该是个别认识医生了，我猜啦。才会这么。因为林静怡自己是医生啊，自己是医生啊，他一定认识医生啊，而且他又在卫福部当审议委员，对不对？所以坦白讲，这个还是跟党派没有必然关系啦。因为我也知道有几个人就是认识医生啊，就立刻可以走绿色通道啊，就快速通道啊。不过基本上就是特权啊。不过林静怡的功力显然没有Coco高啦啊，因为Coco还可以高到让人家到府服务，对不对？对，到府服务啊，这个当然就是你被曝光了，人家就会。可是他整结果84分钟，我跟你讲，他这个84分钟就是被比对出来的。对，比对。因为有一些人就是他的好朋友，就把他那个确诊的那个时间点贴上去。是啊，我们刚秀出来嘛。对。结果没想到帮了倒忙嘛。对。因为林静怡他自己也写脸书嘛，结果之间的时间差就是84分钟。对。这个，所以有一些朋友太热情，反而害到人家。是这样子吗？是不是？亮哥，你的 ending 很诡异哎。对。
不过我觉得坦白讲，这么多人确诊，你确诊不需要道歉。我觉得林静怡不应该道歉。当然，你是医生呢，是病毒是大家的共同对手嘛，我们要批评的是指挥中心，还有你防疫的资源准备的不充分，对不对？或者防疫措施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比如说刚刚陈时中又发表了一个吓人的高论啊，我真的搞不懂他的逻辑啊。他说到520就会高峰啊，所以520之后我们就打算快筛阳等于 PCR 阳了。奇怪呢。对这个，你既然认为520就会到高峰，所以高峰之后快筛阳就可以接受了。那这之前为什么不赶快？对，不赶快接受呢？对，有差，我不知道差别在哪里。我不知道差别在哪里啊。假设我们那个520是一天10万，好不好？是。那我们现在2万8嘛，那有差吗？你现在就把快筛阳就当做 PCR 阳，那搞不好你高峰5月15号就到了。你还特别要选520，真奇怪。我们总统就职日这个重要吗？居然把总统就职日当作高峰日，然后那一天快筛阳要当作 PCR， 这样是礼物吗？我认为他的身份不是问题，应该不是立法委员，而是他的党派是问题。他今天是民进党的立法委员，所以有这个1个小时的奇迹。年轻版的周玉蔻，这个我不发表评论了。他们2个这个周玉蔻更厉害。到府服务，那林静怡是1个小时的 PCR， 在我听来，我觉得非常夸张。我自己身边的好朋友，他早上快筛阳性，他等到晚上9点钟，他还很紧张的跟我讲说，我还是没有收到任何通知。他到医院去做 PCR 就等了好几个小时，而且她是孕妇，那他很紧张，因为他们等待的区域大部分很高的几率，刚刚讲了嘛，阳性率都50-60%了，都有可能是确诊的病患。那她身为孕妇，她站在那边等待那么紧张，几个小时，回到家还等了1整天的时间，才知道说自己确实确诊了。但是林静怡却可以1个小时内马上拿到结果，这不是双标，我真的不知道什么是双标。那我们普罗大众小老百姓，今天我不舒服，我去到医院做快筛，等了1整天的时间，但是却看到我们的立法委员林静怡可以1个小时内拿到结果。因为他有党国加持，所以我刚才讲嘛，不是说你没有特别去表示你的身份，我们没有人 care 你什么身份，你是立法委员还是民众，没有人 care。但是因为你今天确诊的这个过程，你看这时间表一拉出来就知道了嘛。我不知道说因为他是立法委员，还是因为他是民进党立法委员，要不然看哪一个在野党的立法委员，如果今天确诊，去试一下。耿威台北市议员，我好朋友他也确诊了。那我那天看到他的 Instagram 上面就发，他发了一张照片，很有感觉。他站在急诊室外面的排队的这个红龙排队，他说眼泪落下来，站在外面排队。那为什么林静怡可以，耿威不行？耿威还好歹在台北市议员吧？所以这个就是绿人，你不能最好的示范。你看周玉蔻、林静怡，下一个我不知道是谁，大家可以等着看，搞不好还可以1个小时之内。你买雾化器呢，会送你水神。那么家里面8瓶以上的、5到6瓶的，或是小瓶数都有不同的选择。它的雾化时间大概从4个小时到8个小时不等。怎么买？快点购 QR code 扫一下，记得帮我输入 CTI285，这是我们辣晚报的团队代码。